接着我们要带您来看这位被称为台湾音效的代名词，66岁的电影音效大师杜笃之。他除了曾经得过12座金马最佳音效奖，成为了奖项的纪录保持人之外，也曾经拿过坎城影展的技术大奖，还有香港金像奖等特殊的殊荣。在他40多年的这个工作生涯当中，他从来没有转换过跑道。尽管日日夜夜都跟声音为伍，却仍旧保有着热情，而且不断的挑战自己，寻求突破。这份坚持也造就了他的大师地位。我是一个在台湾从事电影录音40年的录音师，我每天的工作都是在帮电影找更适合的声音。我是杜笃之，他是台湾的音效大师，也是拥有12座金马最佳音效奖的得奖纪录保持人，参与过无数影视作品，合作对象遍及两岸三地。杜笃之这个名字几乎已成为台湾影视产业中音效的代名词。我每部电影我都会看完以后，我会列一个清单，然后我大概会花个大概1个礼拜去找这些声音。他的成功绝非偶然，高中就读电机科，因为懂得维修与组装，毕业后就进到中影帮忙，对于声音的敏锐度也从那时候培养起。我进录音室的第一天碰到了刘家昌导演，他其实很没有耐心的，他要动作很快的人才能够跟他工作。后来很快我动作就很熟练了，然后他就看上我。大家都知道我是比较喜欢做这些新的尝试，所以有很多新的导演想要改变的人会来，我就在他们的这些圈子里面就慢慢出头。从早期用事后配音，到后来尝试做现场同步录音。1989年，侯孝贤执导的《悲情城市》，就是杜笃之以简陋的设备、土法炼钢完成的台湾首部全现场录音电影。你嘛唔通安尼啉，教他囡仔大细，大人大种啊，特别用安尼啉的。我们拍完《悲情城市》之后，侯导在威尼斯得了金狮奖，片子又在台湾卖钱，把我找去说，你开一套你心目中理想的录音设备，条件就是你要再训练更多的录音的人。到后来我才发现，那个钱呢是侯导去借来的。当时侯孝贤送了近180万的全套录音设备给他，这套设备也在之后杨德昌的牯岭街少年杀人事件中首度派上用场。你会来试镜吗？我不会告诉你的。对杜笃之来说，侯孝贤是提携他的贵人，杨德昌则是有着革命情谊、亦师亦友的存在。从《光阴的故事》《海滩的一天》到《一一等举凡杨德昌的电影，录音一定是由他担纲。刚开始新电影的时候，最喜欢收集环境音的地方就是在那个外双溪。我还记得说在哪个桥底下，我去录它的那些流水声啊，甚至是整夜没睡，也要抱着录音机记录夜晚环境音的变化。杜笃之是个不折不扣的音痴，对于声音的执着与痴狂，让他不断在技术与设备上求突破。老板，你手上那只蛮好看的，这个有显示2个时间吗？有啊。这都是他10年前的事了。2001年，曾以蔡明亮的《你那边几点》、侯孝贤的《千禧慢坡》2片的声音设计，获得坎城影展高等技术奖肯定。喜欢挑战的他，力求多元，也勇于尝试新片型。那个爆炸的那个灰啊，一路洒到镜头来，那我们的声音是可以穿过观众到后面，好像观众在那个爆炸的那个灰的里面的感觉。在2015年拿下香港金像奖最佳音响效果奖的《太平轮·浮生乱世》，就是以杜比全景声所制作的史诗灾难片。那位黑衣女子是李儿蹴鞠时撞见的。很多都是以为武打片就可以非常的夸张。侯导他不要这种东西，他要的是有重量，然后有物理现象啊。那其实有点困难，一个大刀被小刀打掉，那一个声音我们大概听了不知道几百个声音这样。包括获得金马奖肯定的武侠电影《刺客聂隐娘》，也在他杰出的声音设计下，让观众在观影时更有身临其境的感受。杜笃之喜欢从生活中找灵感，收集素材，有丰富的音效资料当后援，才能提供不同类型片所需的资讯。那个
其實望落去咧，見到有邊個唔拍手掌？我們做這些演唱會的場景的時候，我們放了很多群眾在這個，比方說紅磡體育場，我們還可以加幾個人在那邊特別的尖叫，或者是特別的叫他名字，隱藏在每一個角落。因為全景聲，所以我們能夠表現得更立體啊，更真實啊。他不只耕耘大荧幕，将华语电影推向国际，在小荧幕的作品上贡献也不少。我们看电影是在一个密闭的房间里面，然后都没有干扰。但电视其实不是，所以有一些手法不适合在电视这个 media 里面使用，包括长时间的安静，所以我们要经常的放一些东西，把人家的注意力拉在那个地方。就找到一台这个呢是你手压它怎么样，它都会尽量让你播放，它就可以产生那个效果。這是我第一個工作，也是我做到現在從來沒有換過的。最重要的東西不是你在這個行業待了多久，而是你有多大的熱情。尤其是你幾十年來，你都在一個你喜歡的領域裡面。當然，那個驚喜每天都會發生。今年66歲的杜篤之，並沒有因為年齡而降低了對創作的企圖心，同時他也努力向下扎根，提供機會培訓更多錄音人才。儘管早已享譽國際，卻依舊保持着好奇心與熱情，持續探索聲音的無限可能性。